太好了，二手价格对我7张的亚克一终于有 KO 了，而且比起万代原本的配置呢，还多了一把公文包刀。注意，大货还没有出，这一个是样品，仅供参考，实际情况请以大货为准。而样品中出现的问题呢，我会告诉厂家，希望大货能改正。我在这里给厂家刻一个。接着看包装盒的机会呢，我来纠正一个问题，来跟我念是卡门莱达阿克1，不是阿克介入1，因为它没有介入，所以说它是亚克1，而不是亚克01。下次看到它千万不要再说亚克01了。在看到失误之前呢，大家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因为万代的数字已经烂到了你说它是 KO 都没人怀疑的程度了，所以 KO 呢你就别指望它有多好了。武器给了一个小袋子单独包装。2天前大家已经看到其他拿到样品的人拍的实物了吧？除了和他家的超越 X 一样在胸部底下有一张防尘膜之外，还能看到他们的腹部底下呢缺了一块，少了这个黑色的分件。大家可以放心，这个分件呢是有的，只是他们的样品呢忘记装上了。还好我是找不同的高手，不然的话真发现不了。大货千万别忘记了装，我给你再刻一个。众所周知，除了前几天我们看过的横件之外呢，万代的白色 SHF 呢都是做的惨不忍睹的，特别是这个亚克一，你看 A 键还是在黑色上面涂的白色 ，KO 自然更不行，这次可以说是勇气可嘉了。它的重量方面是49克，身高方面拿一个万代的02来对比一下，可以看到腰带呢是一样高的，不过我这个02的头呢是扭蛋的，所以说看头顶好像没什么意义，倒是能看得出来双毛不明显。只看亚克一的话也没什么明显的局部硕膜，甚至腿型还更正一些，02有点螺旋腿了。细节方面先来看一下头雕，它这个白色是在黑色上面涂的嘛，所以效果呢并不是很理想。2只复眼都有用透明件来还原，而且这内构细节也能看清楚。对皮套来说，额头上的这个菱形呢应该是一个红色透明件才对。万代偷懒了，用的高亮面的红色不够发暗。KO 比这葫芦画瓢，结果涂成了红褐色。虽然手脸的面罩不全，但是呢尖刺是更加的嚣张。这次玩具上尖刺上几乎都有飞边，最上面这个叫发黑，是因为我手贱抠了一下，因为飞边这种东西呢，你用指甲盖真的是能够抠掉，就是得多抠几下，不如直接上打磨板。头顶的花纹和01的一样嘛，不过刻线不是很清楚。虽然这货是用的亚克而不是01的驱动器变身的，但是主体上仿佛除了白色的装甲之外呢，和01没区别呀。胸甲的造型比较简单，就是底下黑，上面白，然后一个红色的大叉号。和面罩不一样，胸甲的白色呢是高亮面的，又白又亮，当然会显得肉了。不过对 KO 来说，实际上也是肉的，但 KO 没有那个异色的情况发生。红色的叉延伸到了肩甲上面，它和万代的发色不一样，万代的是高亮面红色加闪粉 ，KO 呢偏近比较正宗的金属红色，而且这个叉号呢还是一个单独的分件，因为硕膜嘛，所以说组合度有问题呢，分件之间就没有很服帖。从正面看到是没啥问题。肩甲除了红色之外呢，上端是消光黑，下面是高亮面黑，再加上一个白色的刀子。这次胳膊肘子缝隙呢，可以看到是在 KO 里面算很少见的，比较服帖。而黑色上面涂的白色件这个类没问题，而且呢还是偏亮面的效果。小臂的内外两侧各有一块装甲分件，内侧就是半个环，外侧稍微复杂一些。可以看到这些单独的装甲分件呢都是高亮面的白色，和在黑色上面打底涂的白色呢色差比较明显。装甲分件是脚部、胸甲、小臂、腰带和后背甲，这些单独分件直接涂白色呢，发色是偏暖一些，而其他地方为了盖住黑色的底色呢，是做的偏冷一些。同样是白色，色调不一样，所以说有明显的色差。黑色上面涂的白色呢，发色肯定是不能改的，不然的话盖不住，所以大货需要对单独分件的白色呢进行调整，改成和底衣一样的冷白色。所以大货装甲实际的白色发色呢，就像是中间这一块一样，能够明显看到比两边呢偏冷一些，和底衣上的发色比较接近了。大货的白色装甲一定要改啊，再给你刻一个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这一块的装甲怎么比其他地方要糊了很多呢？不像是同一个厂子做的。小臂内侧的装甲正面呢也有比较明显的飞边，手部可以看到手背和手指头上呢都有装甲，白色内侧涂的还行，边缘处呢就比较糊了。胸部再往下呢就是疙瘩底衣，没有疙瘩的地方是高亮面的黑色，在中间还贯穿有一条白色的线条，围着身体直接转了一圈，而且眼光和高亮面黑色的发色也不一样，有疙瘩的地方颜色会更浅。腰带包括侧扣在内都是纯黑色的，驱动器上除了2种白色之外呢就是一印分色了。腰带透明镜有还出来，而且透过透明镜呢也能看到密钥，但是这个图案呢就看不清了，它这个图案本身就做的看不清，倒是该有的细节功能啥的都有还原出来，主要是腰带这个透明镜不正常，有个像气泡一样的东西，我还担心会和金属处一样阉割掉这一个功能呢，而且卡的也是很结实。腿部的造型很简单，就是疙瘩底衣再加上高亮面黑色的装甲，除了大腿上的2道白色呢就是纯黑色了，这做工比01要简单了太多。脚部很明显也是01嘛，然后就是前后套了2个白色的件，这是浑身的关节呢可以说是挺紧凑的，而且局部硕膜的重灾区胸腰胯部呢也没问题，除了胸甲左边的缝比右边稍微大一些之外，好像没啥大病。可动方面低头很小，抬头一般，转动的话没问题。肩甲和胸甲有干涉，所以说需要抬起来肩甲之后呢再平抬，能够达到90度。大方侧没问题，大臂根可以平转，胳膊的屈肘幅度能够达到100度。手腕呢可动挺灵活的，胸腰胯部可以说是惨不忍睹了，平转倒是没问题。浑身的关节分界呢对比万代是没有阉割的，可以看到胯部可以正常下拉，车底幅度是70度，底下有防穿帽，而且也有细节，前踢90度，后踢50度，大腿根可以平转，屈膝的幅度150度。设定上会崴脚嘛，所以说01竖体的脚腕接地性呢是很
挺强的。脚尖，毕竟它是强行在零一角上粘的这个分键嘛，所以说干涉挺强的。腕带设计太偷懒了。一旋把下来之后有2个问题，因为肩胛呢没有限位，所以你抬到90度之后呢，可以继续往上抬，但是你再抬的话就会弹飞肩胛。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左膝盖下端呢是偏松的，其他的地方倒是还好。配件方面算是一对握拳手，2对不同的武器握持手，就是拿枪还有拿普通武器嘛，然后是一对指人手，和指上端还有一对五指的张开手，一共是有5对手型。以上就是腕带所有的配件了，而 QO 呢是额外给了你一把公文包刀，是单独小袋子包装的。你腕带想要的话，需要买一个金属的巴尔坎捆绑在那里了。哦对，前段时间还多了一个亚克毒蝎也捆绑了。这次替换手型的组合度偏紧，所以我建议对球形关节消减一下，优化组合度的同时不会变松。掉肩胛的问题，我们对球形关节呢抹一圈胶水，抹完之后立马把肩胛给装回去，然后使劲活动1分钟。这么长时间胶水肯定干了，否则的话会把肩胛给粘住动不了了，这样就不会掉了，而且相当于有了限位。因为你抬到90度的时候能感觉到，如果说不使很大力气的话就抬不动。左膝盖松动就是直接用关节接骨马克笔给它涂一下，活动1天之后呢就紧实了。补色就好说了，浑身黑白色，怎么涂都没有色差。好的，以上就是 BO 厂 SHF 亚克1的情况了。正如大家所见，在100元以内的 QO 里算是可以的，而且还透露下一个新品是猎手骑士剑，不出意外这个夏天就会和我们见面，那就期待一下吧。